你在一段感情或工作里内耗到快要窒息，听老师的话，立刻抽身。最近我接很多粉丝问我怎么断舍，你看这片大海，它每天都在潮起潮落，留不住的沙就让浪花带走了。你的心放宽了，当你不再执着于那个让你受委屈的，你的磁场才能重新转动。这2天我们在垦丁把这份海风的辽阔无数送给你，点我头像关注我，让我们一起活得更有意义。我是米杜老师。